刚刚 Fanny 我要谢谢她哈，这样子来介绍我，然后我也很开心可以加入104的行列啊。那我到104呢，半年了，时间过得很快啊。他刚刚说我有30多年的经验哈 ，OK， 可能出社会有30年了啊，那真正在服务业大概28年左右了啊，28年左右啊。那我觉得在面临这个我们外在最近谈的这个一例一休啊，还有过年前有个公司无预警的就解散了啊，然后过年前、过年以后，人力资源最忙的，把薪水、奖金全部发出去，接下来各位都在忙什么？找人，对不对？好忙啊哈！那说实在的，我心里面哈，我真的，我觉得我们人资伙伴或是今天来的哈，可能有这个线上的直线的主管哈，我都非常的这个开心，肯定大家哈。为什么啊？因为呢，在我们面对环境如此重大改变的时候，最重要的能力是什么？我看到各位身上完全展现了这个能力，就是什么能力啊？学习的能力啊！而且学习啊是又大又强的力道，这样子的话才能帮助我们公司怎么样？在这么竞争的环境里面，我们要站稳啊，才能帮助我们的公司、我们的主管、我们的同仁要站住，站立得稳，是不是这样子？所以啊，我真的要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拍手，给我们自己鼓励一下，好不好？当然了，我不能忘记要自我介绍啊，我知道我还没开始啊。好，那这个是公司的制式的介绍。好，那我是中央人资所毕业的啊，也是这个专班毕业的。我个人来认为哈，台湾的回流教育做得非常的好。当我们在职场我们需要的时候啊，我们可以重回到学校来这个持续的学习，不管是在京剧表演啊、四功五法、唱念做打、手眼身法步，这个是我们的基本。那在人力资源的作业上面，我们怎么样去把我们的马步要站稳了？好，老板不会因为说最近的一例一休，不会因为说最近缺员缺得紧，他就说你可以慢慢来，他就说啊这个人随便找一下，不可能，对不对？所以把基本打稳了是非常重要的哈。那今天我要大概差不多现在还不到1个小时了哈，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我会截取一些服务业的例子给大家这个交流，好不好？好，那我个人认为啊，服务业我最在意的是，到底我们训练完了之后，可不可以 apply， 能不能用？一定要能用。如果不能用的话，最好就是具体、清楚、简单、好用，这个最重要。因为服务业说实在的，就是样样都要自己来，都要能办得到，然后苦中还要能作乐，最后还要微笑不能少，因为我们干服务业的嘛。对不对？人家没有办法进来，人家以后是我们的潜在的 shopper 啊，对不对？好，那接下来呢，我就开始我今天的分享，这样子可以吗？我一直要提醒我自己的声音不能太大，因为唱戏里面，我小时候表演的时候是不可以用麦克风的啊，所以老师傅是不准我们用麦克风。那现在很好，很幸福，我可以用麦克风。如果我声音过大的话，我希望前面的伙伴你给我一个暗示，说 Ruby 太大声了，那我就可以稍微温柔一点啊。好，那这个是我今天要讲的 agenda。好，不过我相信在场的伙伴们哈，你应该都非常有经验了哈。那在还没正式开始之前，我想要来了解一下，今天有多少是来自于非服务业的？可不可以举个手？哦，好，谢谢你们，好，谢谢你们。我觉得不管是什么产业，今天来到这边看一看别人怎么做的，好，分享一下都很好，没有关系。我只是粗浅一下，因为当然了 ，Ruby 分享的是比较偏向服务业，因为我过去20几年都在服务业嘛，啊。好，那不过呢，我们谈这个金三角之前呢，尤其在服务业，我想先谈一谈前哨战。什么叫前哨战？好，可不可以有伙伴
现在什么最难啊？好，大家都很好。我每天，我不管什么行业，我用104，我每天都在找人啊。所以呢，我们现在面临的实务挑战，伙伴们告诉我说 ，Ruby 主动应征的人很少 ，even 他来了也不是我要的，是吧？然后呢，我跟他面谈，或是我跟他约好报到的，他经常爽约，是不是这样？我从伙伴的眼神我都看到了啊。然后呢，又告诉我说，哎呀，我们要的人才普遍素质都很低啦，还有他们只是来过水的液态组。各位伙伴，什么叫液态组？就是那个水滴啊，滴在桌子上，它还没干了，人就不见了，是不是？所以我们人资主管、人资伙伴到学校去给学生讲演的时候，都要告诉学生什么？不要突然人间蒸发。你要有什么事情，你要跟我人资专员、跟我人资经理讲一下，是吧？好，再来啊，还有啊，我们做服务业的，我们有时候帮客户去找，客户的要求可多了。你看，年轻、身高、外形要好，经验要有，而且要高颜值，就是帅哥静妹就对了。那我心想，那也太难找了。可是，一切以客户的要求为先，对不对？好，再来。应征者、人资的经理、招募的经理，他也告诉我，他说 Ruby， 应征者都跟我说，薪资要有吸引力啊，然后呢，最好是固定班啊，我要站在门口，我就是永远都是要站在门口哈。然后呢，工作又要有变化，不能太 boring 啊。然后呢，离家最好近一点，最好半个钟头就能够上下班是最好的。啊，然后不要久站，工作要单纯。那我说你到底要单纯还是要变化？啊，所以各位，在场的伙伴，我知道我们真的好难哦，啊！再来，那有人讲了 ，Ruby， 我们要跟老板报告啊，越是在这个人才难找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越要去巴望着人家，跟救福站、跟学校、跟各式营利组织、非营利组织，我们全部都要跟他扯上关系啊！结果他就算给我看，他说 Ruby， 救福站的征才的媒合率非常低。Ruby 不好意思把那个 percentage 写下来，因为我写下来，我觉得我不要打击大家，好，实在太低了啊！好，然后有的时候啊 ，HR 很可怜。因为呢，我们这个政府有时候办的这个大型招募会啊，有时候相同职业他还不让我们去，他说你这个连锁餐饮的啊，我们已经有3家了，那不好意思，我们下次再找你。所以呢，我们还会被人家拒绝，是不是？所以人力资源的专业从业人员的心理素质要非常的强壮，啊，强壮啊。好，那你说校园管道吧。所以我相信在场的伙伴、主管，你一定是非常积极主动的去争取学生，是不是？好，但是呢，毕竟有些科系，不要说学校，很难说服的是谁啊？家长，对不对？所以呢，学校我们也要做功课，我们要看准了，要去找相关的科系啊。好，这个也说服力啊。然后呢，薪资没有吸引力。那薪资没有吸引力，人资在做报告的时候，不太可能把它拿到第一点来讲，老板就会不同意，对不对？所以要把它写在后面一点啊。所以第10，你不能说我们都很努力啦，然后呢，我也要讲那个竞争对手很厉害啊，但是最后这2件事情不能一开始就说啊。所以是不是这样的状况？是不是各位伙伴？是不是啊？回答我一下，对啊，好，因为下午啊分享，下午对老师来讲啊有天险的，因为如果没讲好的话，你们如果都想睡着的话，到时候那个课后评估表的话，哎呀，那我 Ruby 就会很难过哈。那所以呢，我要求我的阴阳顿挫啊，就算有一点北京腔也没有关系啊。好，但是呢，因为做零售业，零售业都要怎样？别人的价格摆在那边，我一定要去查价，我一定要去试调一下，看看到底现在市场的状况怎么样。那 Ruby 为了整理准备今天的讲堂哈，说实在，我也花了一番功夫，所以呢，在上个礼拜天，我也去试调一下，我要了解一下
到底我的人资伙伴，他跟我讲招募这样，当然我也知道啦，因为我们要去跟 COO 啦、GM 啦、董事会啦要报告嘛，哈，所以呢，我要去写给，是不是写给？啊，而且我只写一半哦，我没有两边都写啊，你看一下，我看到了什么？这是上个礼拜天我去写的哈，所以呢，2月12号的傍晚6点到7点半左右，我看到什么 ？PT 找人贴出来，这是我去拍照的，不是我从网络找的，啊，这个也找人，计时人员找人，再来卖水果的找人，啊，再来。工读，这是卖那个日用百货的，也找人，好，再来有没有？你看看每一家都很努力，有没有？工读的、正直工读的现在都这样，细心、冲劲、责任感，啊，再来卖面包的找人，啊，对不对啊？再来这个更努力啊，这个是卖吐司的，他说就业见于勤啊，志强志在心，你看看。如果是人力资源的伙伴，你看看我们是不是使出浑身的解数？当然 ，marketing 公关的也要帮我们一下。好，这家大家就不用谈了，大家都知道，他把月休啊，储备店长3万，储备干部2.7万，全部都写出来，一样找人。再来这家外商，我看他已经贴了好几个月，至少半年。啊 ，net 啊。好，这一家我也盖不了他的名字了，有没有？他的门口就贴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找人。这是我上个礼拜在永安捷运站、在景安站中间这一个区域哈。好，再来这个老大哥，啊，各位要知道，像这样子在门口的这个墙面跟柱面啊，那是可以卖钱的耶。我相信，如果各位有零售业出来，你就知道卖场里面的一面墙，那是多么值钱啊！哎，现在这一面墙是给了谁？找人。好，所以呢，看来刚刚这个实物是真的。好，我去做个试调，是这样子，是这样子。好，这么的强烈的这个氛围怎么办？人资？或是在场的伙伴，不管您是线上的主管或是 HR 的 partner， 怎么办？好，所以老板会不会到我们的办公室来，或是线上的主管告诉我们说：“嘿 ，Ruby， 给我们人啊，我们要对的人啊。”各位伙伴，对的人有多么重要，你知道吗？不管是对外或是对内。我想问大家，本来我的卖场它不卖生鲜的，它不卖水果的，它不卖肉的，哎，可是公司的策略说要开始卖了。好，人资到哪里去找人？找对的人。啊，本来我们卖场，我们实体经营的很好，现在我要走 e-commerce， 我到哪里去找人 ？e-commerce 旁边要有什么东西出来？啊，可能有物流的。啊，可能有仓库要拣货的，要备货的，去哪里找人？好，那如果我的客户以前从来没有豪华住宅的客户，从现在开始，因为我看到101旁边有很多的豪宅，我们要去抢占那个大饼，所以呢，我们开始要有豪宅的保全服务人员。那这个保全，它跟一般的厂办的保全一样吗？到哪里去找人？怎么样去找对的人？哇，这个保全他可能要什么颜值高，还要会讲英文，如果还要出特勤的话，最好擒拿武术都要行，对不对？所以各位伙伴，找人找到对的人，到底要用什么方法？好。那我就直截了当的，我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高效甄选的金三角啊。那我在这边要鼓励大家哈，这个 model 是很好用，具体、简单、好用。你回去你自己想一下，这个绝对是可以做到的啊。好，那我们说找对的人最重要，中间要找对的人，第一个是要干嘛？人才有没有标准？各位伙伴，人才有没有标准？
有吗？啊，那你知不知道公司的人才标准的叙述都在什么地方？在哪儿？可以讲大声一点，没关系。好，我听到了哈，有人说，哎呦，那个职位说明书啊，JD， 哦，是的，好，那我们谈到人才标准，肯定都会谈 competency。好，我们看一下，冰山上大概是占多少呢？10% 了不起了吧？好，那我们一般在面谈的时候，我们都在看什么？是不是看冰山上的？是吧？哎，你有没有证照？你的英文多益考几分啊？你有没有拿到丙级的厨师证照？哇，乙级的厨师证照了不起啊！那好难啊！好，所以呢，冰山上的是比较外显而且容易观察的，比如说这个技术跟知识。假设我用这个餐厅来讲的话，外场的服务技巧，还有它这个翻桌清理桌面的这个速度可以有多快啊？应对这个技巧啊，然后厨房里面它这个餐饮卫生的知识很重要啊，所以呢，这个在水平面上都是很容易去看到的。那这个叫做完成工作的基本条件，对吧？好，那各位伙伴，我们要怎么样？这个工作者他可以把这个工作做到 super， 做到超好，做到超乎客人的期待，那是在哪边呢？上还是下？下，非常好啊，在下，因为这个冰山下的这个东西是一种内在驱动的力量。比如说我自信心，好，我怎么看我自己，然后我的动机，好，我责任感，好，或是我想把这个事情把它做到好，所以是冰山下的。那各位，冰山下的这些特质容不容易在面谈的时候就看到？不太容易啊，对不对？不太容易，所以面谈很重要啊，然后可能要靠一些工具啊。那我们说人来的时候，你在面谈的时候看得挺好的啊，怎么进来没多久就不 OK 啊？所以不 OK 是上不 OK 还是下不 OK 啊？一定是冰山下去影响到他了嘛。所以呢，这个里面我们应该怎么样来做？好，所以大家了解这个冰山上，我们在谈到标准人才规格标准的时候，现在业界普遍我们都谈 competency。如果你要去了解 competency 的话，有很多很多的文献可以来参考。好，那你会问我说 ，Ruby， 那你讲一下，我们都是人资的，你到底什么叫做职能？好，职能呢是什么？就是我们在担任这个工作，我能够完成工作，成功的哦。然后呢，我所需要具备的 KSA，knowledge, skill, ability， 或者是我们讲 attitude。好，那因为是复数，所以加个 s。不过我觉得这个地方很有趣啊，大家一定这很简单啊，这很有趣。也就是说，我们把它倒过来，我们用 asks， 也就是我们在面谈的时候，我们要用有效的提问，我们才能问得出来。好，那你可能还会再问我说 ，Ruby， 按你讲这些，那我们这个人资到底有哪些啊？好，那我告诉大家，职能行为有分作7大类，45项。好，我认为个人从事服务业28年以来，我认为服务业，比较重要凸显的能力在红色的这一块。好，各位可以参考一下。那我举个例子，好，比如说团队合作很重要，对不对？好，比如说我们在卖场，什么时候的档期是最重要的？一年大概就赚这一回。非常好，谢谢你哈。过年还有中元，对不对？好，过年跟中元的时候要不分彼此，总公司或是有可以的前后勤，全部都要到店里去怎么样？当然我们也不太能去做那个专业的，对不对？全部补货，补货怎么补？你就每一个人站在货架前面。那个卖场的专业的伙伴，他会把货从仓库里拿出来，然后呢，我们就站在货架前面，我们就开始去补。有一年我补到罐头，所以呢，我对罐头
我非常的认识啊。不过 Ruby 也不是非寻常之辈哈。本人在零售业待了10年，我跟你讲哦，我会收银哦，我会收银啊。然后在10多年以前，我也会杀鱼啊，有没有？卖场那时候还有活鱼柜啊，那个鱼是不是在活鱼柜里面？那婆婆妈妈都要买鱼嘛，那你就要把鱼从活鱼柜里拿出来嘛，然后就开。那因为现在比较没有了，好，所以在那个时候，当我去做资深训练经理的时候啊，我就要学习杀鱼啊。那第一棒要把鱼敲昏，好，接下来我就不讲了啊。好，所以呢，团队合作，好，那当然啦，卖场还有一个团队非常明显的是什么？我们不能让我们的客户等，对不对？收银线前面不能等，不能超过3个，所以呢，全员都要会收银，好，所以这个是团队合作的表征，哈。那其他像什么比如说顾客服务，那是一定的。待会儿 Ruby 会写一个例子，好，那我在这边就不讲。那有人就问我，看着这个讲义问我哈，他说 ，Ruby， 难道品质不重要吗？品质很重要，好，在餐饮的，比如说厨房的厨师，品质重不重要？非常重要哦，好，那你说饭店的哪一个部门最在意品质？除了餐饮还有哪个？我们大家都常常去旅游，一进了客房，你最在意的是什么？对呀，清洁呀，你不能有水渍 ，basin 里面不可以有水渍，就是那个洗脸盆，还有一根毛发都不可以有的。啊，所以服务业有些的function，有些的从业人员的品质要求是很高的。好，那这个是我认为一般的哈。那这3大类呢，就是我们一般经理人管理的。好，那这边我就没有把它画出来，因为我觉得既然已经做了经理人管理的话，你说成本当然重要啊，对不对？我当然要控管我的成本啊。如果我没有来客，我的客单不高的话，我没有办法在这个既定的档期把这个营业额冲上来的话，那我这一档我不就没赚到了？所以这个很重要的哈。所以每一个职位，所以7大类45项。好，那你会问我职能结构啊？职能结构是这样子，有一个名称啊，有一个定义，还有一个关键行为啊。那各位伙伴就在想，我刚刚讲人才的标准，从人才标准冰山讲到这边，那越来越具体哦。因为如果人资讲不清楚人才的规格跟标准的话，一个部门它抛出来一个职缺，那到底怎么找人啊？那我们说，那我们去问用人单位这个总监吧，总监讲的，就等到明天我再去跟 COO 去查的时候，一讲又不一样。那人资会怎么样？人资到最后就说，那我要听谁的？所以人资在这边就是说，职能为什么大家会觉得它有用、有效、讲得通啊？关键行为很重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以一个保全员来看，各位认为冰山上的是怎么样？通过安调，保全的安调不是良民哦，不是良民证哦。是国家等级的安全调查，所以各位以后看到保全大哥一定要很尊敬他，很尊敬哈。好，受过专业训练，Ruby哪一个行业没有受过的？这是真的啊！上岗之前要接受40小时的专业哦，你看一下，都在这边理论、急救、刑事法，然后防盗、防抢、执勤、什么危机处理，所有的一定要在上这个职位之前就要然后当然啦，军警背景他擒拿武术了还有他的体格这个是冰山上都看到的。那现在的保全有不一样很辛苦待人接物要诚信正直，执勤要认真负责，保持机警不打盹，还要主动积极服务客人。所以各位，我们到银行去的时候，那个保全在做什么？帮你抽号码牌，对不对？是不是？我们经过到这个捷运的时候，保全大哥会怎么样？带着我们这个盲包去搭这个捷运或者是你现在到各大的这个购物中心，你也可以看到保全所以呢，
保全他就有诚信正直、认真负责、主动积极，还要积极、有活力、抗压性要高。很多社会新闻上是不是有一些这个保全的事情，这个跟压力处理？所以呢，这个就是刚刚我谈到的职能。我们把它给大家讲个例子。好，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标准，还可以吗？还可以吗？那你的动作要大一点，让我知道说还可以啊。好，那第二个我们要提到的是甄选的工具。好，那接下来我要谈到甄选的工具。我知道服务业好辛苦哦，有时候你说说服老板你跟我们要引进我们要用什么那服务业的这个 HR 都是自己从头到尾全部都要做那但是我们了解一下那这边我会插几张我过去在用这个测评工具我们内部怎么用的我待会给大家讲好，那我们测评的工具呢，有职能行为有性格特质，有价值观量表，还有领导风格。这个价值观量表是用在比如说我要用这个人，我们公司的这个 vision 或是我们公司的这个比较核心价值就是诚勤朴胜创新或者是我们叫诚信激动，或是怎么样那我要看一看这个人跟我们公司到底A 哈 B 哈，因为我要练习，我的目标是一定要用闽南语来讲课所以各位忍耐一下，如果我想要讲的话好，所以呢，这个价值观量表就可以看得出来说，到底他重视什么，我们公司重视什么，他重视什么。那当然，领导风格就更不要就不在话下了，大家都了解所以有这几个测评工具，我们来看一下那为什么要用测验这个工具呢？当然我们了解我们应征者，当然如果用在内部的话，就是了解一下大家的情况都在什么地方，我们可以做后续的这个发展然后比对各职类的常模，能够帮助我们 HR 快速有效的去筛选人选这里面的常模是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个是一个公司或是一个产业的平均假设我们公司人才，我们有一个平均的样貌，那个就是常模，就是一个比对的标准了好，那还有就是作为面谈前的重要的参考依据不然的话，就像我刚刚提到，这个人面谈的时候挺不错的他很怎么样，那但是为什么后来所以呢，作为面谈前的重要参考依据，还有降低找错人的风险。当然不是说我做完了就一定怎么样，是不是可以大大的降低找错人的风险当然也可以节省面谈的成本这个是为什么要用测验。好，我们来看一下职能行为的报表的长相。好，刚刚我们讲了有45个行为向度，我们可以根据，如果你看得到的话，其实你不用看讲义，你就看荧幕就好了那好，我们可以针对不同的职务的职能这个模型针对它的应征者，然后挑选我们要看到哪些的测验向度，然后借由这样子的评估，我们来看到这个应征者在这样子的职能行为上的表现怎么样。那这个报表呢，就会有一个总体的分数，我们管它叫做温度计。各位看到72分，觉得如何？回答我一下，72分觉得好像可以我要告诉大家这个温度计45分到50分就 OK 可以了所以我们人资伙伴千万不能说，哎呀，我应该要到就85、90不是所以温度计45到50分就可以了。要打破我们华人60分 passing score 及格的这个概念好，那比如说像这个，他要看的是什么？主动积极、人脉建立、顾客服务、诚信正直所以我们就可以挑选我们要看的向度来看那当然了，今天我们不是讲报表解读，所以我们带大家看一下就好了好，那你可能会问我，
问我这是好说 Ruby 这个测验到底是怎么测验？我们来看一下啊，到底怎么测验？好，情境我给大家念一下啊。公司这跟我们人资稍微有一点关系。那个顾问有跟我讲说，我们要不要挑一个人资？我说我们人资一天到晚在做人资，我们看一下其他的产业啊。好，最近3个月，生产线的作业员离职率突然偏高，有可能会严重影响到产能。因此呢，主管指示你去调查这件事的可能原因，并且要设法改善。啊，题目来了。刚接到这个任务，你一点头绪也没有，不知从何开始。这个时候，选项 A， 搜集几年前的离职数据和原因；选项 B， 找生产线的主管和员工谈；选项 C， 问主管该从何处下手；选项 D， 上网找和员工离职有关的资料。好，请挑选最应该跟最不应该的项目。好，各位伙伴，你可以自己问一下自己啊，你会挑几？最应该你挑几？最不应该你会选几？好，最应该会选什么？啊，最应该选 B， 说找生产线的主管和员工谈，果然是 HR 的伙伴。好，最不应该呢 ？C。问主管该从何处？你们的老板非常的幸福，就是这样子的。好，那这个在测我们什么能力啊？这个在测我们分析的能力啊，因为这里面的一个关键，收集议题分析所需要的资料，关键行为。好，所以是这样子，测验题目是这样子的。OK。那你可能会说，Ruby， 那我做一个，你刚刚讲45项哦，这么多啊，做1分钟要不要很久？不会，大概15到20分钟就做完了。好，那这边呢，就是我用服务，对不起，我不能把它哪一家这个标示出来啊，就是我们服务业门市服务为例，我们来看一下门市服务人家在看什么啊？好，他在看这几个啊。品质、工作管理、认真负责、主动积极、团队合作、顾客服务、诚信正直、顾客导向、问题解决、压力承受、沟通协调、正向思考12个。好，所以跟刚刚我们那个红色的字差不了多少。好，所以门市是这样看的。那我们看看这个人，50分可以吗？各位伙伴、各位主管，可以啦啊，45分就可以啦啊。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哇，这个伙伴你看，哇，都不错啊，在这个地方，这个左边跟右边啊，这边主动积极啊，比起这个长模稍微低了一点，这个时候我们也不要武断啊。那如果它是一个应征的话，那我们就针对这一块，我们跟他聊一聊，是吧？啊，所以呢，这个报表长相是这样子的。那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过去在零售业目标人选，我们要看。有潜力的店长，我们来看一下啊。好，各位，你看一下赵钱孙李哪一个比较有店长的像？我解释一下，因为这个是公司内部做的，这个不是这个104当时就是专业的，因为我们跑出来现在就是自己把它又再拆解一下啊。好，我们比对的长模是有这10个长模哈。工作管理、顾客导向、团队建立、管理绩效、决策、工作指导、发展他人、执行力、影响说服、正向思考。我们认为去管理一个店的店长，这个很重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目标人选有赵钱孙李4位，觉得平常都不错。好，请他们做一下。那老板他要多看一点。老板就说：好，我们比较长模，你要给我看到，就是他们这4个人。这个多于长模的就是优于长模的有多少？那我们也照做我们就优于长模我长模有10个嘛看出来，大概各位觉得赵钱孙李哪一个人是比较有潜力店长的样子？讲大声一点没关系。李先生或是李小姐，好，的确就是他。好，那我们看一下
点，哎，是不是？它这个地方啊30，团队建立常模这个是55，它只有30。那各位，这30怎么办？我们 HR 怎么做？对呀，很好啊，就是要帮他做开发、训练、发展。好，那你说其他的赵钱孙不行吗？当然喽，你看这边团队经啊，这个地方都是 training needs， 就是训练需求的 gap。好，所以我们当时的运用是这样子来运用的，啊，是这样。当然啦，那时候光经理人就有差不多接近100位了。啊，然后呢，店长很多人。那当时的老板给我的回馈是这样子，当然我们要引进这个外面专业的这个测评工具，其实对一个在营收获利的能力，其实大家都知道哈，零售业非常的辛苦。你这个补货啊，卖一包卫生纸，卖一包尿布呢，才赚多少钱？啊，所以呢，当时我的老板给我的回馈是说，这些潜力的人选，这些店长、这些经理。帮助我们什么？把我们的眼睛哦，突然你整个的人才的样貌啊，就突然觉得他清楚了，啊，所以在当时我在这一家公司在服务的时候啊，因为我很感恩这一家，其实在市场上它不是最大家的，但是呢，这个老板他也是非常的这个很冲啊，讲白一点啊，就是很凶啊，那但是呢，他愿意投入很多，所以呢。有的时候就是我们那时候用的104的测评工具，然后之后你就这评量一出来啊，你就会发现说哇，那真的，所以呢，我们那时候就把感觉到这个组织的主管啊，都会比较什么，因为工作年限比较久了，所以没什么活力，所以当时就因着这样子的运用，后面就开展了很多的训练。那我印象最深的哈，就是我们把所有的主管带到剧场去训练。因为什么？当时你发现，哎 ，Uniqlo 来了，哎，为什么人家一边折衣服，还能一边跟客人哈拉，然后哈拉的这么好，哦，那衣服又结得折得这么快，所以我们就要去意愿去学习，然后我们要让我们的主管能站上来啊，我让你有一个商品，你就站上来，你就是要老王卖瓜，就要开始自卖自夸。好，然后把所有的训练拉到卖场去做，好，就是要让他们感受到说，我就是要很努力，市场是不等人的，市场你一定要去抢，你要去占，好，所以 HR 我常常喜欢，因为有时候人看到我的东西就觉得，陆平好像很暴力哦，不是打仗啊，就是打战啊，就是前哨战啊，就是这个啊什么的，因为 HR 一定要跟营运要紧紧的贴紧。我们才就是说不赚钱你怎么站在这边？好，所以呢，当时用这个测评工具，就是说让我想到我们后面做了很多事情，虽然很辛苦啊，但是我觉得蛮值得的。好，这个是有关测评工具。那我在准备这个奖章的时候，也有伙伴问我，他说 ：“Ruby， 那我们最近我们常常在 Facebook 上，或是我们在 Line 上，我们看到很多的叫我做一个测验。”啊，试试看我是怎样的人呢？我前世今生哦，还有我这个血型哦，然后我怎样。他说这个呢，万一我们的这个费用啊有一点的，我可以用这个。如比以我王玉茹啊，我个人来讲，本人我不建议，啊，强烈不建议，啊，因为啊那个说实在，我们私底下好玩。啊，搭捷运的时候啊，稍微让大家这样哈拉一下就好。那个不适合用来做专业人才的遴选，包括内部的。啊，各位想想看，如果老板能问我，哎，你怎么看这个主管？这个人觉得怎么样？我能跟他讲说，哎，我老板，我们做了 Facebook 上，我们看了 Line 上前世今生，我这样子，老板会怎么样？他就把我踹出去，他觉得你这个 HR 实在是太不专业了啊！那当然，很多 HR 也会说，怎么会怀疑我 HR？ 我每天看很多人的，那也不是。那到底我们可不可以说出那个标准来？好，所以呢，我要鼓励大家，你回去以后你要去看一下你公司的人才规格标准在什么地方，啊，然后你可以待会儿我还会提到面谈的，好不好？所以呢，这个是有关报表。
那我不建议用星座、用血型来做人才甄选的工具。好，那刚刚我们看到职能，接下来我们看到性格要素。我们知道一个人他希望把工作做好，就刚刚讲冰山下的很重要我举一个我个人的例子因为我个人从小学戏，那我学的又是男性角色，对吧？那我上台的时候，我一定要把我的大胡子要挂起来，我才会有安全感所以呢，那你说演这个将军武将的，怎么可能常常笑呢？对不对？笑是小花旦，像各位一样年轻貌美站出去很那我就不会笑但是服务业笑容要不要紧太要紧了，太要紧了。所以呢，我记得我在台北军乐的时候，我因为不笑这件事情我差点升不了官真的那但是我为什么要在这边跟大家讲呢？就是当时在我年轻的心灵里面，我就告诉我自己，我老板也告诉我 ，Ruby， 你要多多笑那现在是因为有了点年纪了有时候可以倚老卖老一下。如果人家不知道、不认识我的话，他就觉得我很严肃但是是有原因的我到现在我都还在修正所以呢，这个里面这个性格，我里面有那个想法，就是我一定要笑。所以呢，我每次站出去以前，我就站在镜子前面，这样子笑一笑，然后口红擦红一点因为我皮肤白嘛我也不太化妆所以我就把它擦白、擦红一点，然后站出去年轻站上去就好看了所以这个就是内在的一个，我想要去跟客人互动，我想要有很好的服务我想要客人对我的服务要赞美再赞美，那个时候这是我追求的所以我用笑容这件事情，想不想去带出我的微笑，这个跟大家做分享很不容易我在公开场合我还可以自己讲年过半百的好处就是这样子好。所以呢，5大性格要素有关情绪，就是当我们在面对压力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能够维持稳定而且恢复然后呢，亲和乐群对于人际的互动，比如说取悦啦、社交啦、合作啦、互赖啦、顺从。我刚刚讲笑的部分就在这一块，我认为勤勉审视我们做事情是不是重视条理、谨慎、负责任比如说循规秩序、谨慎、负责任、坚毅性外向我试图影响外界，影响的意图是不是很强烈比如说活力企图表现领导、影响直率，很多 sales 这一方面的都很强好，经验开放也是个人对于内心与外在的环境感知的开放比如说文化开放性啦、冒险啦、求变啦、思辨啦、创造啦、同理啦、领觉所以呢，我们用的是 Big Five Big Five， 那一共有27个项目。好，那你会问我跟刚刚一样，那测验怎么测验设计的好，我在这边要特别跟各位伙伴要强调个性性格这件事情，它没有对错，也没有好坏所以它是一种什么倾向跟偏好所以呢，尤其我们在形容的时候要特别留意那用这个工具是帮助我们专业，帮助我们用科学化的方法去找出适合的人，择优那我们采用的是 Likert 6点量表，自陈式作答，也就是说，我自己说我自己不是别人，我自己认为说我自己是怎么样好，可以依照职务需求，我希望我这个职务它要具备哪些性格比较明显的我可以选择题本，还有设有作答时间，社会期许。好，什么叫做社会期许也就是这个测验设计的还蛮严谨的，它里面有题目叫做圣人题，它会测验我们比如说我从来不说谎，我从来不在人家背后说人家坏话，就类似像这样子的题目，所以它里面是有测谎题的所以设计起来
蛮严谨的哈。还有作答时间，你过快过慢，然后那个报表就会出来说作答时间过快或者是过慢啊，会有这样子。那当然了，今天不是做报表解图，我就到此打住啊。好，那性格特质测验设计是这样子的啊，题目是这样，比如说题目。对我而言，花时间思考问题、找出答案是一件有乐趣的事情。或者是呢，当大家为某件事情争论不休的时候，我会主动出来主持讨论。好，选项就有6个。我个人非常喜欢6点量表，为什么？因为以前我们用3、用5，我们的主管、我们的同仁都会选几？选3。选3就是居中就对了，然后永远都是可尚可，对不对？那6点量表的好处就是，你不管怎么样，就是要选一个有点不符合，或是有点符合，就是要选一个就对了。啊，所以我个人来讲，我看到6点量表的时候，我非常开心啊，终于可以把它选出来啊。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以门市服务为例啊。好，那我们看一下。就来看，门市的他是看他的乐观、合作、负责任、活力、同理、敏捷啊。然后你看他右边跟左边他非常偏右右边啊，那形容就在这边了啊。然后呢，这个报表的长相，它会有把它的比较高的呈现会呈现在这边，因为呢，它这边呈现的是只有3个，看不出来，所以我帮各位找另外一个我们可以看到啊。我们来看这边，好，那我们看到他看的是这些抗压性啊，很多啊。好，然后呢，这个报表呈现就会看得出来说，他个人的高分性格抗压、取悦、互赖在这边，然后形容在这个地方右边的右侧的然后呢，比较低分的性格有2个在这个地方，所以呢，形容在左边。所以Ruby都没有讲说这个好跟坏对跟错好，这个是了解自我运用。那我个人来讲，当时我认为这个非常好用。那我不晓得各位的公司我的公司有很多资深的伙伴，老板有时候都很难跟他回馈，说你哪里要调整。但是做了这个以后，自我揭露觉得说，我哪边我察觉自己怎么样，指示怎么样，可能的影响如果怎么样会更好因为自我察觉之后，他采取出来的行动才是有力量的。所以这个是当时我在用的时候，我觉得相当好。那就像周哈里窗一样我们做了测评的工具在组织里面，我们是不是希望我们在合作一个 project 一个专案的时候，大家能够越了解这个专案的进行是不是能够越顺利？就好像 Ruby 刚刚开始就跟大家说，我从小是学戏剧的所以大家了解我好，所以这是周哈里。所以呢，这个用工具选的话，用工具来做这个测评的话，或是人才筛选的话，可以帮助我们在淘汰这个明显可能不适合的。然后呢，我们运用结构的面谈来帮助我们。好，讲到这边最后一讲要出来了，但是呢，我看到下午上课非常的辛苦，我要跟大家互动一下那请大家待会儿帮我一个小忙，可以吗？我如果说伙伴们，请你们说哟，可以吗？好不好？因为大家下午真的好，伙伴们好像比较再来一次伙伴们非常好，把我的歌西抬了上来。好，待会儿答案只有1或2或3，好不好？你要仔细听了所以这个讲师实在很难当，就差点没有跳回去那我不能用麦克风了所以答案只有1或2或3 ，OK？ 好，我不用麦克风，应该可以吧？可以。好，这是1，这个是2，这个呢是3，请问这是多少？你说多少？4好，看起来还没那个好，再来一次这是1，这个是2，这个呢是3，请问这个是多少？1。
You sure？ 脱了。我刚刚跟我们顾问说，我不晓得要不要脱衣服，果然脱了。我再来一次。好，因为我怕打到这边。好，再来哈，我还是讲啊，再来啊。这是1，这个是2，这个呢是3。请问这个是多少？2。好，都是对哈。打2的伙伴，这一段就不要录了啊，一模一样实在太难看。为什么知道是2呢？因为重点是声音。你听到什么？这个。非常好啊，这个伙伴非常好啊。好，他说哈，因为我讲这个，好，所以各位人资伙伴，你在面谈的时候碰到一个像 Ruby 这样子啊，碰到一个像 Ruby 这样子，好，哇 ，Ruby 打扮的哦很专业哦，然后又会跳火圈，又会耍枪花，还拿个马鞭，哇，他很健谈，很那个，所以呢，他不错，他很好，是这样吗？所以各位人知道，各位不管制造业、服务业，我们要当心哈。所以在面谈的时候，你到底听了什么？刚刚那个伙伴非常好啊，你到底听了什么 ？Candidate 讲什么？你听到了什么？有没有被他的外在？当然了，我们找工作，我们一定是把我们自己表现的最好嘛，对不对？无可厚非啊。好，所以呢，我们在谈的时候啊，我们就要问哦。刚刚还记不记得那个小人就 asks 要问问题啊？哎，你可不可以谈一下啊？你比如说这个题目啊，你服务的可以肯定或赞赏的例子，哎，当时的状况是怎么样？哎，你做了哪些？结果怎么样？客人的回馈怎么样 ？OK， 好，我给大家一个例子。啊，这个是我多年以前在卖场的时候，我帮店里面去面谈一个年轻人啊，他跟我说，客人赞赏他，然后我就问他，哎，当时的状况，他说，上早班的我要负责拖货啊，就是把商品从仓库里拖出来，也要补货，就是把商品上架，偶尔呢也要支援站磅，就是过价，就是称重嘛，啊，称重计价贴标哈。那他说早上有许多婆婆妈妈来买菜。要我帮忙挑选，又问很多问题，哦，我实在很忙啊。那我就问他了，哎，那你做了什么啊？他说啊，我一边补货一边回答他们的问题啊，那顺便呢也要帮他们挑选卖相品质好的商品。其实他讲到一个我没有写下来，还是说把那个不好的商品还要把它挑走。啊，就是说好的要把它留在台面上面啊。那也告诉他们哦，那个苹果啊，当时卖的那个樱桃吃起来的口感是怎么样？啊，那我说，哎，客人的反应怎么样啊？他说婆婆妈妈很满意他的服务，然后夸他是熊赞的少年郎，啊，还说下一次还要来跟他买，啊，哎，这个就是服务嘛，啊，那再来一个例子啊。这个我在饭店的时候啊，有一个保安啊，他觉得就是说附近野狗很多哈，他说外围近日常有野狗出没，引起客人的抱怨，也让他的同事很心生疑虑。他说我安全员就回报这个情况给他的老板，然后呢提供建议要解决这个问题。于是呢怎么样？啊，增加巡逻的次数，并且佩戴电击棒、冲天炮驱离。我问他为什么要冲天炮，他说因为那个野狗很大的地方，所以要用冲天炮啊。那最棒的是什么？联络动保单位，而不是捕狗大队。啊，我们现在是就是说不行去那个捕狗嘛，哈。那确保客人跟同仁的安全，因为我觉得这个安全员还蛮有爱心的。对不对啊？捕狗大队啊，然后呢，我说那后来呢？啊，后来野狗少了，我获得住客的赞扬，因为住客可能有 long stay 的客人啊，我公司有空人都安心了啊。所以重点就是你面谈，我会不会被 Ruby 耍枪跳火圈啊？讲话很溜就被他啊。找工作的人当然会用最好的那一面去找啊。好，所以职能的面谈就是用过去的行为为预测他未来的行为，所以要用提问的方式。要去了解过去他的履历上写的是这样，那我一定要确认他在他的经历里面他做过没有，他才能展现出来啊。所以呢，是用过去的行为来预测未来的行为。好，这个呢就是我第一阶段的这个送给大家、跟大家分享的高效甄选的金三角啊。那